集应该对各位也不是太大的问题哦。首先录制剧集，不过游标记得要放外面，我给他一个 Marco 的3好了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第一个就是在这边先做一个那个最近使用过的 Rand， 然后底下的话呢就向下填满好了，填满到50 OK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把它再复制贴回，选择性贴上啊，贴回去只有值，然后再把游标移开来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框框这个一直闪烁，不喜欢，你可以按Escape 键把它跳开，最后按停止录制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再加上一个按钮，按钮的部分的话，你当然可以用一个比较漂亮的按钮，前面讲过用圆角矩形，感觉会比这个还要来得好看一点。颜色部分的话呢，可以自己再去挑一个。那上面的话呢，把它再加上文字。那甚至我之前也讲过，就这个其实你可以做很多很多效果。这边有什么光晕啊，或者是说柔边啊，图之前有做立体的话，你可以这样开讲啊。那开讲的话，按右键把它指定聚集啊，聚集的话呢，指向这个 Marco 3。OK， 那我们来试试看哦，开讲。目前还是共估，最后结果也是会显示出来。不过呢，如果你今天希望呢，这个开奖结果呢，它可以帮我写在这个 N1 一直往下好了。比如说我先按一下按钮，然后呢结果就写到这边来，然后呢下一个结果呢就再写到这边，换下一个储存，你不能盖过去，你要往下。那怎么样做？首先的话，这边当然你写完那个录完句集之后的话呢，如果你希望把结果存在这里，第一个你要去思考说，程式怎么去做修改，比如说这个 Marco 3按编辑，那你可以改一下那个 Marco 3，把它改成开奖好了。 OK， 那不过你句型连接可能要重新连，那里面的话我想前面的部分就是做一个从这个 Slate 这个部分，我想可以的话，你自己再做一些注解啊。那如果说我要把结果存下来的话，应该在 end sub 上面啊，请你按空白，按 enter 啊，让它空几行啊。那这边的话怎么做呢？第一个啊，你要去思考，第一步呢，我要必须怎么样呢？把结果写到哪里呢？比如说要把这个的结果 h 啊，它是 h 多少呢 ？h 10写在 n 1，所以呢，这边的话 h 10写在 n 1，那